小朋友们，你们好呀！我是萌萌姐姐，你们的朋友。这里有很多野生动物。什么是野生动物呢？就是在野外生活的动物，并不常见。这是一只河马。Red， 红色，河马变成了红色。这是一只狮子，没有鬃毛的狮子是母狮子。Green， 绿色。这是一只犀牛，犀牛的鼻子上有又尖又粗壮的角。粉色。这是斑马，斑马很好认，身上有黑白色的条纹。Yellow， 黄色。这是一只狮子，是一只公狮子，因为它有鬃毛。Pink， 粉色。好的，小朋友，咱们明天再见啦。